他怎么都退不过我们的这两个，怎么退不过？我开红是因为我看红刷的好刷，刷的快。你们这两个下路两个不拿线就玩不了。学 Q 的，学 Q 的不能一级学一，不然的话换不过的。挖机抓你们这边不好抓，我们在这边挖机不好抓你们的，要在那边，对对对，那边好抓。来来来，没 Q 了，待会被打个 AQ。我还在寻找回家的路。你这个状态我三级可以了，射两级了，然后我还没击跑。哇，为了打对线优势不惜二级学艺。龙王给下河道演了，太变态了。应该这里给演。我想刷野，我想刷野，来下太堵，来下七百，来下太堵了，太堵了，我看抓不到我。我们得，我们得放，我们不能。这把刷着随便赢的，你们不能被这个挖机抓到。挖机三级是一定会做一波出去，可能会抓中，我是大部会抓中这个。没事，我先推过去了。这里应该刚才推我的是不是插眼了？不知道，没听不出来，应该没有啊。我给人家平。没事，大哥都不要了，大的，慢慢去，慢慢去。是本吗，楚言？是啊，这阵容能不是吗？这我也挺懂的，一点也不怕王者，妈一直开个地方上来 A 了。出现牛犊不怕虎。这样说是真恶心，我好想跟上弄他那会儿。妈的妈的！不行，等挖机落才能加完，等挖机落，挖机出来。对对对对对，挖机没落千万不要转。我知道，我忍了。他妈的一级就开始自发点了，知道的吗？看挖机，看挖机！我在，我在干！我知道，我在等你。到了！但是别丢招了。这就是先拉 A 点，拉 A 点，线他能过去，别他也别他。不能先手吗？你先手吧，我不好先手。不能 A 他，一定不能 A 他，不能 A 他，不能 A 他。他没打河道蟹的，他没打下河道蟹。他会去打上河蟹，对，他打下河蟹去了。他到现在还十二个兵。差零点几秒，差零点几秒，零点二，我操他妈的！我跟你说，他刚刚三级的时候在那里蹲了你一波，你信不？他在这里蹲一波，蹲了你一波。他蹲了好久，他到现在才三个小兵，三足野。我是他，我就会这么玩，他越了，老挖机了，他到现在才三组野怪，什么分段的？一区王者组配，我们差多一两个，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入了一本沙子，归你的，我有被动，我死不了，他会打你的是。他妈的，他打跟你连了，跟我们俩二 v 二打架，他妈点了就行。还有闪现。啊？他不来我死不了的是。我是不是应该想到塔外去啊？我死之前想到塔外去，我没想到龙来。龙来的话，我知道龙来这波可以想到塔外去。是，不亏。我没助攻啊，亏的。啊，可能在这里啊，我姐。来，我在，别怕。OK， 我慢一下，我怎么？没看到，他看到你睁眼了。他没听到我。他在地下，我现在不能动。在这里。我不动。我们俩都有闪，随便怎么办？我走过去。回首往昔。好了。我在。龙王在啊，我不在，我在赶。我在靠，能留他们吗？九秒一。龙在好高，好高。没技能。
大便吧。我给他那个没大便，没大便，你不要给他吃。哇，他这都给我吐死了吗？这英雄伤得这么高吗？他那个打残血的时候有斩杀效果，有点痛。我死是合理的。我还想闪现 Q 去把露露杀了呢。妈，头全被我拿了。没事没事，头无所谓。不接，总能玩起来的，放心。我这文他妈残血也太重了，他不走。我还有闪的，就给他换了。这不我们急了一点，这不真的是我们急了一点，我们慢一点好了，慢一点随便打。这我是收了一下，是不是？先锋在小龙吗？他上来没状态，倒不是拿快出来，我们打先锋。上来这波一定会闭着，有人有鸡吗？锤、啊？那我动先锋了，他会闭的。他就随机跑。龙不见了，龙不见了，龙可能往下走了。好、哦，再中，没走。垃圾我现在不会打手了，我还是想动动你，想动你。他在下龙。那我直接走了，我帮你来打先锋。但他没打龙，他现在没打龙，他没打龙就只能动你。现在去打龙了，看你走了他会去打龙。我想越上。等我到可以直接动他。老姐不在，别怕，我先走了。走，你没打。再下。直接打。嗯 ，OK。YG 在下。我刚才跳到他死了，跳到他就死了，我再把他打死。我再来。怎么龙王也在？断了，线又过不去。我可以帮你推。对吧？我行吧。OK。好像可能有路吧。你好像要死。我来看你。等我，这波一定等我。YG在赶，他会第一时间往上赶，他不会刷野了。无罪之人。我有被动。我操，你怎么被动又好了？自己拆吧，这塔不放先锋了。哎，我先回下。喂，你在白中吗？龙王没气了，龙王应该是能看吗？我出来了，打完了，算了，打完就算了。回首往昔，来中吧，我下了，换回来，我要放先锋了。嗯，来了。看吧，
一级张哥跳的好远，跳一整个河道。九级更远。哎，神话版本扎克应该挺厉害的，别的英雄都不太好抓人的。文在都多 AD。我有闪，他动不了我们。没事，我们能走。我跳不了这位置。闪后闪，还是闪。哦，这边好爽啊！我大招十一秒，大招十一秒就到。OK。敢来。我这维恩真的好肿啊，他一点都不怕的，他真不怕王者吗？他猫不怕，一级就开疾跑了。他一级开疾跑追着我点，我操他妈的！嫌疑光是吧？不会是嫌疑光吧？有可能嫌疑光啊！我上去 A 他，接着 RQ， 他妈的他直接开疾跑点我。没事，我来了，凑合吧。这是人和嫌疑光吧？不可能吧？别这么猜。你看一下不，两个都很惨。我以前一直觉得杰恩玩的挺好的，杰恩光就这样。我觉得杰恩玩的挺好的，就他那个辅助。会员吗？会员，对。会员，我说错他名字了，我记不清了。我以为他叫元。会员玩的挺好的，就他那辅助。我之前会跟他一起打，但不会跟玄刚一起。他们是古时候的峡谷千分啊，跟我们那个时代的峡谷千分。也没那么古，差不多。他就天天玩个老鼠的。送的，他喜欢智慧符。我分过那个。是个什么露露，巨能智慧。是的，他巨能狗叫，那时候不跟他一块接的，但是差不多是一个圈子的。Shut down。那必须是玩心跳啊，主要第一时间挖掘机挖出来的时候我没死，三格血被我收集者给收集了，收集者一个 Q 就给他捅死了。疯狗对面，确实感觉你谁厉害啊，感觉你谁比那个能给他约了不，这不我想手上，算了，那你手上他吧。我不想让他开。你手上他吧，我走了。不上也是个死，那点血量不上也是死，只能冲了。龙踢了，我在后面，我走路有点慢。还有一个，我走路有点慢。闪倒了。小龙，这干好帅！你往我这边，我能来救你。挖机应该是有大的，没听到他叫声。有点多。真的，都往下面了，不用上面做视野了，这里没东西。我在赶。我在看，我在路上。我操，没死。完了。可以等我一下。啊！怎么没死啊？太像 A。垃圾啊！
出来出来！我操，没出来，我以为 A 出来了那天，没接。他好囧啊！真的好囧啊！小龙，我们还是能打。龙没死吗？没有，没打。我看你们打起来了，我就直接来了。我说那个龙王，龙王死了。我跟他换了，我把他挖出来了。这还好。是他妈的见面他妈就先撸我，他妈旁边一人他不撸，还会位移，我还跑得快了，我两个加速，还有盾，他妈也撸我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。我慢一步，再靠。我在赶，我在赶。我被 TP。嗯，第一时间他们打不死我。回来，没了。挖掘机，挖掘机。可以看你。他自己看我，我在看你。没事。他有那个W。能追吗？这边还有一个龙王怪物也行。哦，不太好追，他可能会踢走。上飞了吧？不到的，可能 TP 跑了。永恩不行。永恩的攻速加成没有亚索高，亚索的那个成长攻速比永恩高很多，因为亚索加强过。直播中心我看，算了，被干了。我看到。后续呢？可以打。再跳吧，三个那个。没人看我。哎，冰杖亚瑟的敌人真的是。哎，我还是死了，我让我活过来就好了，让我活过来全死了。你妈怎么追谁都有声？哎，缺点钱好烦啊！我他妈一个人头都没有吗？2900，加入游戏，很好了。我想2900，我想出肉装了。哎，出肉了，不想出叔叔了。你是野吗？这大龙结束了呀。哼，吃吧你吃吧，不用吃了，我出肉装了。怎么一个人都没有是吧？出肉挺好的呀，加上打龙吗？本身我要补 AP 的，我要补点 AP 的。转正，加个出肉也行。好的挡，我靠！挖
西更进一步。把小心带过来吧。又来了这个逼，我操，他真是咸鱼吧，这样玩游戏。我得卖，我得卖。跑了我操，什么情况？被开了呀。那个文开的大招就往脸上开始肿了，真有点像咸鱼。他真像，太像了。能给我个眼不？我想来个帅的，说实话。给扫，给远见，给远见。别去，别去，别去！给他吧。哎，不敢飞啊！走吧，兄弟，你也要死了。感觉要出事了耶！快跑快跑！飞过去要干啥？我小屁呀，想玩个好玩的。他们龙都打完了，你飞的？不太好团啊，我们好像。等我开，等我开，随便打的。等我开，随便打的。别那么深，别那么深，没事没事，我们得认真打，认真打他们那个啥，这阵容。我看到他们上次随便哪个都随便打。龙王已经三连打了，三连败了，最装备最好了。再拖一五分钟。有天赋就赢不了。要死在哪？要死在哪？好像只能等大龙哎。在这里打不了，还真打不了。只能等大龙，只能等大龙来开他们。拉扯空间太大了，我没拉扯空间。嗯，他们三个大后期不太好处理的，那就够了。刚打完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挖金金刚在这儿。要说他们也去了。荣耀无心，为君心。我这个是没累的，没动，他应该在这里拼。我将遵循此道。应该在这里拼。龙王不在，龙王有踢，龙王有踢，可以开龙王啊，可以开龙王啊。不是开龙王吗？我这个没眼了，天天都没眼吧这里。好吧，算了。没事没事，等龙吧，等龙吧，等大龙吧。是等龙，是等龙，我们压缩他，压缩他们资源。我得。给我点钱，我出个，我要出大船甲。我眼没完了。我打点钱，我出大船甲。上欠别放空不吃吧。嗯，我吃两波，我要做个大船甲。上单带的。我吃大
够了，我要把我把刀剑卖了，够刚好够。慢点慢点，你得退一下，你这个视野位置有点。OK OK， 他们想小龙，我们直接换大龙了，那小龙可以不要的，中线，中线中线，开不了开不了，挖机有复活甲的。没事，他是挖机机这个母亲，我感觉得把龙王守，不然我们都冲进去龙王全冲了。我们推中线先去小龙，怎么说？感觉要在中路开他们。嗯，推中线的时候。还没天破的，这不？有人在我这里，有人在我这里，有人在我这里，有人死了，有人死了，拉一下。我一把好，我一把好。心想为敌为己。他们想打小的，看我，看我，看我。我这不可以开，你有眼吗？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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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。踢这边吧，踢这边吧。好。也可以啊。打了，打了，打了。打了，打了，打了。哼，不要抢的。死个永有期了，我们好像直接打打不了，还是得嗯，把视野排了埋伏吧，视野排了埋伏吧。要打也可以，我全程。我有大剑，我有大剑，我回去有大剑，我回去有那个叫啥，小面具的。哎，要开中路了，感觉他在浪啊。让我逼，让我逼，让我逼，让我逼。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逼吧逼吧逼。哎，他们直接开了。还行，走吧走吧走吧。走吧走吧走吧，先走吧。不追就好了，嗯，大龙好像没有。要等他们中路，他们中路路人就得开他们呀。我刚上钱太多了，2000块。打不了，打不了，大龙给的，大龙给的。我这破甲还在，他可能会大你。没事，我有 E， 我刷。开他们双是随便开哪个都能赢。我们没法反手啊，他们直接冲我们没办法的，我们得把他们冲完。我们开，得我们开。嗯。然后我们阵容到后面没他们厉害。拉一下，拉一下。我们已经死了，拉一下。这下不来。我这有风起来的，别人处理不了，拉一下。可以。我们打不到他们后，处理不了这个 VN 和那个谁，父王。我进去只有第一波，我好像不能跳永恩，必须跳他们双 C。
我进去之后出不来了，没有闪，我这边有闪好了，直接开到 AD 了。等我个闪吧，等我个闪吧，没闪太难摸到别人了。他别人龙王后面太厉害了，龙王会逼这波，龙王在刷天赋啊，回去这波他好像有金身了。开不到，不太好看，有位移的。龙王第一时间不露头，也不好看，开不到。只有他们推进的时候，我们才能推，才能开。挖机一直跟着龙王，我也没有机会单杀他。露露也不可能出来的，露露只会在后面藏着。卖掉了吗？我差一点看他们这中路这波漏不漏人吧，中路漏人要开的，龙王不在的，漏人要开。我操，一个大招直接给我炸死了。没事，他们拿小龙，给他们吧。好缺伤害啊，我们。打不到维恩，现在根本打不到，必须得开到他。没击飞到他，他太远在这里。嗯，他春哥了，马上秒不掉了。他有个露露太好拉了，我还不能直接跳他，跳他会被露露打断，我只能 Q 他，我只能靠拉他，靠 Q 二段拉他。哎，平 A 是必定命中的。他表卖了，他不是富家，那还有机会。他太高了吧？亚索不在，哦，不是永不在。不是很好开关，只能开双 C， 只能开双 C， 或者带着露露。你一他。开二五零。我没回血，我没回复啊。反正一点回复都没有，对，我没回复啊。我把龙蹲死吧，河线有果子，这里有果子。看能不能蹲波龙王吧。我打河线。打吧，龙王没闪。不来死的，龙王不来死的，龙王没闪。打吧。打吧，谁打？打吧。不打不行。我操！好痛啊！我差点吃了个大就死了。他被天补还好。
他下波没天破了。金身一直没摁，感觉上波该摁一下了。我们要多活一个人好了，还好还好，没死。我吃了一千，我回去深渊了。我这把出护甲没什么用，我等块表吧，我等块表吧。10块钱，10块钱。魔抗没用啊，魔抗。魔抗有什么用？我出来，我有表了，但是我这波没睁眼。眼吗？我睁眼，我有，我身上有表。他们这中路要压过来的，要开，要来开。哦，没压。嗯，感觉不太好越塔，只有等他们出来的时候才能开的。龙王金身卖了。有没有火脚？我这有火脚，这不？他们不出来的。零，我们能上下吗？能上下吗？人一到，我来给当 buff。有没有龙 buff 给谢？刚 buff 在我身上，我跟杨佐两个人啊，卸下不去，我不能在视野里的。在龙吗？很小龙吗？反正再拖下去我们不占优了。我这波有闪了，看能不能我们俩把维恩秒了，维恩还是没有那个啥，一个装备秒维恩应该很快。我也能秒他，但是碰不到。小龙吧，只有等小龙。我要抓起来，能抓个单吗？是你。对。我这边没视野，别这样。来吃了，来吃了，来吃了。给我现眼吗，辅助？我没眼了。OK OK， 你有眼的时候尽量多护现眼。我刚才吐了，原来是白的。别动吗？龙猫宝要没了，龙猫宝已经要没了。我这也没事。开得好的话，我是可以越塔；开得好的话，可以试一下越塔。你那个闪，你就 R 闪。我知道，我闪现 A 塔，我闪现 A 塔，我 Q 出来了，闪现 A 塔。妈进不去啊！我后期别！我知道。让我回去。啊，看来！一台一百太远，太远。他不出塔。没办法，我们没法跳，我们直接跳塔里了。不行，要放他们出来，他们不出来我们推不了的，他们也得放他们出来的。我死了。那不出来我们推不了。等大龙了，还是只能等大龙。反正都神装了，大家都神装了，只能等了。他妈的眼压力，直接差多少分啊？我过了，成交了。这他妈眼睛直接连我们没法带眼了，是吧？对，所以视野那会儿压力巨大。我们提前在大龙这边做眼埋伏就行了。专注。我在看你，可以去查。这里能帮我给眼吗？哎，差点跑！没人！我已经很残，我要走。哎，我死了！龙王在这！好看！那龙王把线推，把线吃完了，龙王。哎，推下！推下可以。你能推下我逼了来，我直接。
中路还有仙子，龙王很能守啊！我来看。打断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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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断了。兵线没进来，兵线没进来，追到。他好像飞走了。没事没事，你拖着他能拖着他吗？拖不住了，拖不住了，他飞走了，飞走了 ，D 的。他没带原位置 B。走吧走吧，大龙吧，等单了。能硬拆吗？打断了。哎 ，nice nice， 好打断。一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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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靠，终于开到这个 B 了。他不太难开了，这龙王，他就一直在后面放 E 不出来，我操！我看到他们双 C 了，我正好闪现把那个敌人也拉住了。是的。